转膝，哎呦，好球啊！手不软，好球，开了一个好头啊！转膝，这没有办法了，是一跟进篮板啊！对，平分秋色。哎呦，哎呦，这球怎么进去的呀？跟住了呀！这好像北京首钢的打法也是了如指掌。又一三分，有吗？串球！哎呦，北京人行啊，这开局打的。行，头怎么知道进不进呢？对。哎，其实还真可以放孙聪明。哎呦，这边北控也连拿四分啊！放我啊！你就给我防死他就行了。没错，嗯，你今天100多斤，对，就这么着吧。漂亮！哎呦，秋天哇，这球传的也漂亮啊！嘿，行啊，就是这关键。哎，球漂亮！第二个了啊，小川这球，嗯，现在就破联防呗。哎，好球！好球，这是方硕啊！哎，标志性动作，小抛投。对，十个人都拿十二分，那也行。哟，这没辙了，这防的也到位了。孙聪林，看看啊，有想法。哎呦，超远距离！哇，真假的呀？超巨啊！这是啊，这说的是反话啊，听明白了是吧？原来我说我水平低呢。嗨，这球就别犯规了啊！单节上首钢拿了36分啊，这太难了。咱一般就是20。小胡，你这就不对了。哎，康林有想法，好的，漂亮哟，这内传内还行啊。康林啊，现在是张飞绣花啊。我、哎、这也够有想法的这球。哎，不过这球打得挺漂亮啊，这油度愣没。康、啊、哎，好漂亮，好球，哎呦行啊，这俩哥们儿现在周伟强稳下来，漂亮，哎呦，好球、啊！哇，这球竟然没先攻击篮筐，再给出来。哎，轮到他很耐心。哎呦，终于、啊、这是谁？肖辉啊，肖辉、哎、啊，自己都乐，大哥别乐这么灿烂啊！别的贫，这我特高兴。哎呀，17分，大帽。哎呦，没伸着，防得非常好。嚯！这个三分投的可没办法了啊！也还没过年呢，这已经送礼了，开始啊！来吧，就投，漂亮！就是，这是超巨吧？对，哎，是超巨吗？但是北控篮板球控制的还可以。对，啊。哇，这边王祖睿。他现在半截篮可以，你反正三分投不进就开始攻击篮筐吧，这球变了，嗯，也别一味的就找三分了。哎，还真不错啊，关键时刻还得看书豪啊，哎，节奏了，哇，这篮下漏了，漏一满的，感觉这油布，来看这球啊，能不能防下来，还是突进去了。这油布今天反应感觉老慢半拍，你看没有啊？哎，好球啊！嘿，又是肖辉，肖辉今儿行啊，不吓人的。哎，好球，好球，2+1，好球啊！还是打得比较生气。哎，挤进去了，你看看，你看看，装翻吧，这是真的。对，他探你压你半个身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这连着让我没看明白。这没办法，不说还得投。对啊，他应该有他们老队长陈磊的那种。哎，你看看，这不是有人给你补的吗？嗯、以前陈磊，来横向转移完了以后没投，来吧，舒豪了，30了，为了给舒豪扣个整。哦，打板这还可以，空中。哦，这是王少杰的三分。哎呀，篮板哦！哎哎，三分！
哎，刚刚那回合是给书豪换去了，把周玉强换上来了。黄硕，再来一个！哎，你看这个下去就，哎呀，是吧？上来就好使，三球全是最后一节，越来越准。哎，漂亮，漂亮，漂亮，不好是吧？哟，这次真能破纪录了，他纪录应该35分，十五分，他也追平了，追平了是吧？追平单场得分纪录了，追平单场了，再来一球就破纪录了。哇，这球也够狠的啊！黄少杰，这个概念啊，他没有。哎呦！哇，超了，得38了，38超了，超了，超了。行，今儿这结果已经很完美。今天林书豪出进了5个3分，对吧？嗯，对。这应该是5.45，4.5。嗯，还真是，是吧？对啊。